所以呢公鸡公鸡公鸡，旺旺，你要赢喽！提到啊，快去咬它！旺旺来，旺旺看，旺旺，雄赳赳的英姿，旺旺，旺旺，旺旺，你输了。妈妈又赢一次，小狗跑掉了，哦，叫了。你懂。哎呦哎呦，就够，你又去打他，快点啊。他们两个在打架，很好笑。等一下你就可以了解流露啊。嗯，你走快上，快！哎呦喂！你走很贱，会从后面偷袭。嗯嗯嗯嗯，你走上，你看啊，他都从侧边打。攻击他伤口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别走。一直转圈圈，两个。又平分，又不分高，又是一样的结果。因为他还太小只。谁？大不如一口。真的。对。他大只一点。我追过去，好，哇哇落荒而逃。这时候，快趁胜追击。乱叫乱叫，可是地头跑很快呢。气死我了。
很灵敏。对啊，超灵敏的。要打完了没啊？快点啊！哦，听懂输了，哦，又回来了，你去哪里呀、啊？聪明一点，冲上去用力咬，哇，就没辙。我跟你讲，听懂冲。哎呦，被打了！哦，低头要输了，被关角落。哦，快打！走了，低头输了。低头你输了，竟然战败的来喝水。嗯。你喝快一点，输给烫伤袜。对啊，烫伤袜在等。哦，他不打了吗？嗯。李导，还不要打，人家在等你。得够。也够。不要他被打两拳，他就不想打了。他不是猫。你过来尿尿尿了。他刚才尿过了，好，他去。他已经拉尿拉过。Go go go go。你干嘛？不要怕，走走走，我们走。哦，哇哇，赢了！你看，王者宝座出现。他跑掉了。Pido 真的输了 ，Pido 你好逊。来，那是狗吗？妈妈弄。哦，摔过去了，哇哇！好吧，结束了猫狗大战。嗯，迪豆输了。来个特写吧，迪豆。你来看我。嗯嗯嗯嗯。